魏明雄这个老小姐因为子宫肌瘤得到膀胱，所以真搞笑。这个问题嘛，让伊经期血量变大，严重影响到日常的生活。在柳营基比病院采用达文西的微创手术了后，总算解决老小姐长期以来的问题。其实达文西手术它就是微创手术的一种，那有两个大优点哦。第一个就是器械操作，它的设计上是很灵活的，就是有点像我们的手腕这样子，它是可以旋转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它就是内建 3D 系统，就是影像都是 3D 的，所以景深什么的，在判断远近大小，其实都会比一般的 2D 来的容易。基比病院妇产部医师魏俊惠讲，传统的手术医生需要长期站立，举手站的动作。达文西的手术利用机器的手骨代替人的手骨，提升稳定性，对着一挂高难度的手术是真方便。它的器械 是比较灵活的，所以其实如果在遭遇到困难的手术，比如说肿瘤很大颗，或者是粘连很严重，像一些子宫内膜异位症粘连会很严重，那或者是一些癌症的手术，其实呢，它在操作上面都会更细致，那比较不容易有并发症啊。这个大概就是它最大的优点。这手术目前给报是无支付的，需要患者自费来开刀。达文西手术现在在妇产科大概是自费手术，那费用的话就要看你使用的器械，所以手术的复杂度越高，其实费用的确就会比较贵。那这个东西商业保险是会给付的，所以就是当如果您要咨询这样子的手术之前，我会比较建议您就先跟保险业务那边先谈过，了解一下你现在手上的资源。魏医师讲，微创的手术恢复时间真短，普通隔天就会当出院，参就是老小姐。差不多一两礼拜就完全恢复，这就是这项手术的优点。南台新闻王维德柳营采访报道。